这日子何时是个头啊？系统，打开系统面板。宿主当前等级99级，距离新手村出山最低标准100级还差1级。警告：宿主当前剩余寿命30天。当前任务无，请宿主尽快获得寿命点。我也想获得啊。问题是你的任务呢？没有任务去哪里得到寿命点？每次续命跟充话费似的，就给了10来天。外面世界那么危险，我连最低的出山等级都没有。要是身份曝光，这不是骨灰都能仇家给扬了。算了，还是太弱。去后山鱼塘钓钓鱼，苟一点，攒攒经验值吧。主人刚刚那一声叹息，蕴含无上悲悯。老龙，我的道心差点崩碎。晋升，主人是在感悟红尘大道，我等只需静静守护，沾染一丝道运，便是天大造化。你们懂什么？主人提着鱼竿出门，那鱼竿散发的杀伐之气，怕是要去钓诸天神魔。真羡慕鱼竿啊！不像我，自从出世只能被用来晾衣服。都闭嘴！主人只是想吃鱼了。我堂堂悟道神树，甘愿座椅，就是为了离主人的屁股，哦不，离主人的大道近一点。今天天气不错，希望能钓条大点的，晚上加餐。哎呦，碰瓷的！救命！清玄宗，喂！这荒郊野岭的，还是我清玄宗的弟子。算了，救人一命胜造7级俘虏，正好缺个做饭的。我没死。这触感，这气息，天雷甲木，墙壁、地板、房梁，全是天雷甲木。传说只有在9天人间中心才能诞生的神物，古迹都要抢破头的存在，居然被人用来盖了一座房子。是谁救的我？老祖，老祖已经证到地境了。醒了，算你命大，遇到了我。果然是老祖，弟子苏清月拜见青云老祖。行了，别乱动，喝药。这是九转还魂草，万年雪莲。我这点小伤，竟然……感谢老祖。行了，自家地里种的野菜罢了。老祖果然底蕴深厚，是圣药如草芥。宗主他们都以为老祖陨落了，没想到老祖还活着。刚才听他昏迷前喊清玄宗威，难道宗门遇到大麻烦了？可惜我才99级，连新手村都没出。系统，查看一下他的属性面板。扫描成功，目标苏清月，4转98级重伤状态。我操，4转98级，完蛋了，完犊子了！这忙我帮不了啊！就我这小身板，出去就是送人头啊！检测到宗门危机，任务刷新，帮助宗门弟子化解至少1次生死危机，确保清玄宗在本次危机中存续。奖励寿命加90天，隐藏任务触发条件未知。续命任务终于来了！不对，苏清月4转98级都保护不了宗门，你让我一个菜鸡来，死了！这下真要死了。罢了，能帮多少就帮多少吧。瓶颈破了，困扰我多年的武林壁垒，竟然靠一碗汤药就突破了。多谢老祖赐药。都说了是自家种的一点草药，不值钱。没事了就跟我来坐坐。这是悟道树的主干，那扇子是悟道树的叶心。天哪，悟道树乃天地灵根，光是一片树叶就能让寻常武圣顿悟。老祖竟然把它砍了做成家具，太奢侈了。这就是武帝级别的强者吗？刚喝完粥，喝口茶解解腻。这可是悟道茶，老祖这是将悟道树整个挪过来了吗？就这么一小口刚刚突破的境界瞬间稳固，不愧是悟道茶。可惜宗门还有危机没有解决，老祖，晚辈斗胆，恳请前辈出山。哦，清玄宗如今被强敌围攻，上官宗主重伤，护宗大阵将破，恳求老祖出山拯救清玄宗。是你都搞不定，让我去干啥？宗门自有宗门的定数。这几年宗门经营不善，日薄西山，老祖定是知道此事，失望至极。如今宗门已到生死存亡之际，请前辈看在祖师爷份上，救救清玄宗吧！行了行了，别磕了，
地板都要被你磕坏了。哎，算了，别说我不帮你，你跟我来后院，你觉得有什么能帮你，你就带走吧。但愿前身留有一些武器吧，我是没有什么办法了。这是池塘。这小丫头是哪个家族的大小姐吗？不就是一个池塘吗？这有啥奇怪的？符文当中的无边灵海，这是被老祖炼制成了池塘了吗？炼沧海为桑田，化天地为庭院，老祖的手段，这未免也太恐怖了。这小姑娘又在嘀嘀咕咕什么呢？啊，到了，都在那儿呢，你自己挑吧。连灵海都只是装饰，老祖特意让我挑选的宝物该是何等惊天动地！这把草叉，通体由深海沉银打造，散发着海神气息，这是圣品。那个擀面杖，这是万年玄铁之精，也是圣品。这里的每一件杂物，竟然都是外界百年难一见的圣品兵器。一把圣兵出世，便能引得苍云州血雨腥风。老祖居然有这么多，这就是老祖的底蕴。随手锻造的家具，都是圣剑，这也太恐怖了。怎么了？也是，这些都是我平时干活淘汰下来的破烂，让人家小姑娘拿，确实有点寒酸。别光看上面，往里翻翻，下面有些东西应该还能用。往里翻翻，我懂了。用来解决宗门如今的危机还不够，老祖是在暗示我，真正的破局之物藏在更深处。弟子明白。返璞归真，这盒子毫无气息，却能压在众多圣迹之下，必是绝世重宝。老祖让我往里翻，果然是让我找这个。这是老祖对我的考验，看我是否有眼力识得珍宝。终于挑完了，拿个破盒子还要酝酿半天，赶紧走吧，我还要睡回笼觉呢。老祖见我拿此盒，神色毫无边澜，既未制止，也未让我再翻，说明我选对了。多谢老祖赐宝，弟子全懂了。啊，你又懂啥了呀？行了，既然拿到了，就赶紧走吧。记住，出去了别跟任何人提我住在这儿，更别说东西是我给的。我喜欢清静。是。要是让别人知道了，我不是死定了吗？老祖拥有如此通天手段，却甘愿隐居在此，不求名利，甚至不愿让后辈知晓他的付出。相比之下，我心境实在太低了。老祖之高风亮节，不被楷模。终于送走了。不行，我得把防御阵法再加2层。太好了，有了老祖赐下的宝物，宗门有救了。玉佩，老祖给我的宝物是一片破旧玉佩。算了，不管了。上官掌门，还要负隅顽抗吗？只要你肯做我的侍妾，把清玄宗并入我长空宗，我可以考虑放过清玄宗。痴心妄想，我清玄宗只有战死的鬼，没有贵生的狗。敬酒不吃吃罚酒，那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住手！老祖赐宝在此，谁敢造次？老祖，清玄宗那个渡劫失败死掉的毛都没长齐的老祖，就凭这半块破玉佩，连灵气波动都没有，你是去垃圾堆里捡回来的吗？受死吧！这是剑意，不好！这是什么等级的剑意？清玄宗居然还有这种底蕴！好得很，你们给我等着！这股气息浩瀚如海，深不可测。这玉佩你是从何处得来的？回禀掌门，我找到老祖了，这玉佩是老祖赐下的。什么？是老祖？快带我去拜见老祖！仅仅是一道封印在玉佩里的剑气就能重创武王，老祖究竟是何等修为？清玄宗第18代掌门，不孝失职上官宏拜见林老祖，求老祖一见。弟子无能，致使宗门遭难，惊扰了老祖清修，罪该万死。外面什么动静啊？不是说了别来找我吗？这不是我那便宜师兄的宝贝徒弟吗？
我记得他继承了宗门来着。看来外面确实很危险啊，连一宗之主都被打成这样，没办法了，都堵门了，再不出去就毁人设了。万一被他发现我是夺舍的，那就完蛋了。行了，别站着了，进来吧。这鱼竿，师傅果然没骗我，这个小老祖果然是天纵奇才。这鱼竿啊，居然是圣品法宝，究竟是什么鱼才能让老祖用这样的鱼竿垂钓？别愣着了，正好我也刚准备吃饭，还没动筷子呢，一起吃点吧。这是虚鲲，传说中生活在虚空长河深处，以空间碎片为食的神兽幼崽，老祖竟然将它做成了红烧鱼。这孩子肯定是跟着师兄在外面漂泊，苦日子过惯了，没见过这么大的鱼，都看傻了。别客气，这就是后山池塘里钓的一条普通鲫鱼，味道还行，快尝尝。普通鲫鱼。真香。你们也吃啊，尤其是上官，多吃点。老祖，好胃口。这可是虚鲲啊，蕴含狂暴的空间法则，老祖竟然像吃豆腐一样吞下去了。武圣也不敢这么吃啊，难道老祖已经正道武帝了？老祖对我们真好，不仅给我们悟道茶，还请我们吃这种逆天神兽。我以后一定好好服侍老祖。不愧是神兽，我这刚突破的武皇境界一下就稳固了。看来是我这长辈在旁边看着，他们放不开，是我欠考虑了。这样吧，这剩下的半条鱼你们打包带回去慢慢吃，多补补身子。多补补，不愧是老祖，一眼就看出我刚突破武皇，根基不稳，需虚鲲这种神物来巩固境界。多谢林老祖厚赐，弟子感激不尽。嗨，一条鱼而已，不至于。师兄到底把这孩子饿成啥样了？一条破鱼就感恩戴德成这样？以后什么时候想吃了，随时来找我，管够。随时，不愧是老祖，这虚空长河中的神兽，在他人眼里就像自家养的鸡鸭一样，想吃就吃。老祖你真是太强了！老祖，不好了，我们弟子没有堵住重伤的王进贤。王进贤？谁啊？算了，不管是谁，不要再来生事就好。我就想安安静静苟在这后山，跑就跑吧，无所谓。老祖不愧是绝世高人，想来王进贤逃跑都在老祖的算计当中。老祖高见，辛苦老祖道士出手了。这种仁慈，就是老祖这种无敌强者的心态吗？看来我要学的东西还很多啊。行了，你们要是没事就走吧，我去后院消消事。老祖，之前老祖一直闭关，现如今好不容易有机会，弟子想多陪陪老祖，还望老祖指教。老祖，指教我就不需要了。如今宗门乱作一团，弟子需要去安抚其他弟子，重整宗门秩序，就不多打扰了。去吧，努力是有回报的，好好干。努力有回报？老祖的意思是，只要我治理好宗门，老祖就会收我为徒？弟子领命，弟子告退。老祖，你算了，你跟我来吧。这是圣级草药，一整片田的圣级草药。老天爷，我没有在做梦吗？他受了伤，只用过炼好的丹药，连原生态的草药都不认识。看，像这种分叉已经病了，药性不行，不能要。老祖，这可是9天返魂草啊，哪怕是枯黄的一点，也有8品药效。不是吧，老祖这就丢了？老祖，您丢掉的这些，弟子能捡走吗？捡这些垃圾干嘛？你要是想要，旁边有个库房，里面有一堆，都是我平时拔下来垃圾，打算用来堆肥的。堆肥？最低的都是6品草药啊，这就是老祖说的垃圾。老祖，那这些草药我都带走了。拿走拿走，我还嫌这玩意儿占我地。你既然想要，就拿走吧。多谢老祖，老祖大恩大德，
弟子没齿难忘。帮我清垃圾还这么开心，这孩子真是太实诚。老祖说这些是病草、杂草，可每一株的药效都堪比7品、8品圣药。这药效，我的瓶颈松动了。突破了，我终于突破到武皇中期了。再这样修炼下去，用不了多久，王进贤就不是我的对手了。宗主，不好了，王进贤带着帮手来了。王进贤，你这丧家之犬也敢回来送死？送死！上官红，今天我带来了李靖大人，他可是货真价实的武皇巅峰强者。老丫头，刚突破武皇中期就敢口出狂言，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武皇。不好，这威力！任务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完成，先炼个丹，给自己续2天命吧。咦，怎么少了一味药材？奇怪，明明记得有的呀。对了，上官红看到那堆病草的时候，表情那么夸张，难不成那堆病草也有用？要不死马当活马医？我操，要炸炉了！这玩意儿要是炸了，我这小院都得没。有了，给我滚！小丫头，上路吧。难道清玄宗真的要灭了吗？什么东西？这是什么级别的攻击？是祖师出手了！难道传闻当中，千年前纵横蜀州的清玄宗师尚且尚存？李长老，我们快走吧。还好，那位大能没有追杀我们。老祖随手扔出的丹膏竟有如此威力，我得好好收起来。不好，这是什么级别的丹药？竟然有如此恐怖的疗伤效果！宗主，前宗上下的伤势都痊愈了。老祖哪里是炼丹失败，他分明是早已算准了一切，故意用这种方式兵不血刃的助我宗门渡劫啊！这些碎片价值不菲，带给老主看看还有没有用。我操，这是啥情况？我那丹炉真炸伤人了？多谢老祖帮清玄宗退兵，这丹炉碎片价值不菲，我帮您捡回来了。哎，都碎成这样子了，没用了，你看着处理吧。多谢老祖。哼，废物，连一个落魄宗门都拿不下。属下无能，未能拿下清玄宗。那清玄背后有隐泄大能，我们根本不是对手。大人，那清玄宗的老祖深不可测，他随手扔出的丹炉就有5圣级别的威量。5圣，有意思。这些丹药拿去好好疗伤。多谢大人。一尊5圣级别的强者，看来我得亲自去会会这青云祖师。老祖的丹炉，哪怕是碎片，也蕴含着无上道运，居然就这样赐给我了。宗主，长生门特使白玉京求见，说是听闻我宗遭袭，特来慰问。长生门。上官掌门，在下长生门特使白玉京，听闻贵宗近日遭遇劫难，特来拜访。初次见面，这枚6品灵蛇造化丹便作为见面礼，希望能助掌门恢复伤势。6品丹药，这女人怕是一辈子都没有见过吧？多谢白特使的好意，这丹药我就勉为其难收下了。什么意思？勉为其难？罢了，估计这女人没见过世面。上官掌门，实不相瞒，在下此次前来是为了组建蜀州宗门联盟，顺便牵头举办宗门大比，优胜者可获得海量资源扶持。此事事关重大，我需斟酌一二。无妨，不过听闻贵宗有一位隐世老祖，在下对前辈仰慕已久，不知可否引荐一二？老祖，
外面来了一位长生门的特使，说要举办宗门大比，还点名要拜见您。长生门特使还要见我？我操！长生门听着就是个大势力啊！不管怎么样，先把场面撑起来。既然有客远来，我清玄宗也不能失了礼数。送点什么好呢？太好的我舍不得，太差的又拿不出手。这套看着就高档，应该能撑住场面。远来是客，随便坐，喝口粗茶。这是圣品灵气当茶壶，这是哪里的隐士大能？这底蕴，就算是我妖族妖皇也拿不出来啊！瞧他那没见过世面的模样，岂知这对于老祖来说不过9牛1毛。不过还是要努力修炼，以后岂能什么事都让老祖来？老祖，白特使提议举办蜀州宗门大比，不知您意下如何？大比啊，挺好的。年轻人们多活动活动，挺热闹的，没问题，办吧。年轻弟子们没见过世面，是时候让他们出去走走了。是，谨遵老祖法旨。身上毫无修为波动气息，又有圣品灵气作为茶具，该死！他究竟什么修为？不行，我得立刻回去汇报，不然……谢前辈同意。宗门大比之时，前辈若是能来现场观礼，将是我长生门莫大的荣幸。我会考虑的。老祖，大比在即，我们清玄宗底子薄，您看是不是再给弟子们赐点什么宝贝防身呀？那间屋子里有些我平时收集的器具，你自己进去挑几件吧。多谢老祖！这是空间法则，老祖竟然在了这小小的木屋里开辟了一片独立空间，好强的威压！不行，这些宝物的威压太强了。晚辈上官红奉老祖之命前来挑选几件宝物，还请诸位前辈成全。地兵，3件都是地兵。挑好了。回禀老祖，弟子挑了3件。就这3件，里面那么多东西，你怎么就挑这些？老祖，这3件地兵已经足够了，弟子不敢贪多。行吧，你觉得够用就行。地兵，这算哪门子地兵？不就是把破柴刀、破碗、破绳子吗？老祖果然是深不可测，在他眼中，地兵也不过是寻常之物。弟子告退，弟子定不负老祖期望，必然拿下大比第一。宗主，属下已探明清玄宗的底细。说，属下亲眼所见，那位老祖随手拿出的茶具都是圣品灵气，他的修为，属下完全感知不到。有意思。清玄宗暂时不动，派云梦瑶去接触那位老祖，踏明虚实。可是云梦瑶他体内有我们妖族的血脉禁制，翻不了天。另外，宗门大比照常举行，我要看看这位清玄宗的老祖到底有多强。宗主，老祖赐的这把刀实在太沉了，我试着挥一刀看看。我的天哪！我只用了1成灵力，这刀连空间都能劈开。老祖的刀果然不能乱用。
此乃蕴含空间法则的极道地冰。老祖这么轻易就把此等神物交给我们，那是对我们抱有天大的期望啊！清月，我们绝不能让老祖失望。触发主线任务，确保清玄宗在本次宗门大比中进入前3。任务奖励：寿命加90天。系统，你是不是疯了？清玄宗现在就大猫小猫2、3只，进前3。不过东西我都已经给他们了，至于能走到哪一步，听天由命吧。哈哈哈哈哈！快看清玄宗，就这么几个人也敢来参加大比，这是来凑数的吧？听说他们连像样的法宝都没有，穷的叮当响，简直是丢我们蜀州宗门的脸！哈哈哈哈！一群井底之蛙，待会儿亮出老祖赐下的宝物，吓破你们的狗胆！蜀州宗门大比正式开始，生死由命，各凭本事。一个小丫头，清玄宗真是没人了。是你太弱了。好强的火系灵力，不愧是老牌宗门的精英弟子。居然接住了！打起来了！清月师姐加油！清玄宗的丫头能撑到现在，运气不错，但也就到此为止了。怎么会？你一个破落宗门的弟子，怎么可能跟我打成平手？是你太弱了。你逼我的，这可是5品法宝烈火扇，本来不想对一个小丫头用，是你逼我拿出来的。5品法宝，清月师姐小心！5品法宝都拿出来了，这下清玄宗的丫头死定了！去死吧！老祖赐的神铁碗。我的5品法宝，这破碗是什么妖孽？那碗的材质深邃如墨，吞噬万物，这难道是传说中的虚空神铁？虚空神铁，那可是炼制极道圣壁的无上神物，只需指甲盖大小就能引发天下大乱。清玄宗竟然用它来做一个碗，这简直是爆闪天物啊！上官宗主深藏不露啊，居然还有地兵，只不过是老祖所赐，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东西。什么时候清玄宗这种3流宗门都能掌控地兵了？在接下来的秘境战中，不惜一切代价把那碗给我夺过来。肯定是我给的那破碗太寒酸，让别的宗门看笑话。早知道出门前应该给他刷层金漆的，给清玄宗丢人了。这就是白玉京说的青云宗老祖住的地方，看起来平平无奇嘛。这么漂亮的女子，肯定来历不凡，我别惹麻烦。怎么可能？我的窥真瞳都看不到她的修为境界吗？她到底有多么恐怖？返璞归真，天人合一，晚辈云梦瑶，长生门圣女，特来拜见前辈。长生门圣女，这种大人物找我干嘛？不会是来问罪的吧？有事？晚辈听闻前辈修为通天，特来求教。我就是个普通人，没什么好教的，你回去吧。前辈明明深不可测，却说自己是普通人，这是在考验我的诚意。前辈，晚辈诚心求教，还请前辈成全。行吧，你想学什么？晚辈想请教前辈如何斩断心中的执念。执念？这我哪知道啊？执念这东西吧，就如同那镜中花，水中月，本来无一物，何苦惹尘埃？本来无一物，何苦惹尘埃？原来如此吗？多谢前辈指点，晚辈茅塞顿开。我说了啥？擂台战第1轮结束，晋级宗门为清玄宗、长空宗、华严宗、烈风宗、天剑宗。接下来将进行第2轮秘境试炼，此乃上古秘境幽冥谷，内有无数机缘与凶险。各宗门弟子进入后将被随机传送到不同位置，试炼时间为3日，3日后自动传送出来，期间所获宝物归个人所有。另外，秘境内生死由命，
若有弟子陨落，各宗门不得追究。生死由命，看来这秘境不简单。现在各宗门弟子进入秘境，小心行事，若遇危险，立刻捏碎传送符离开。这就是幽冥谷，气氛好压抑。有老祖赐的宝物在，应该没问题。谁？清玄宗的小丫头，把你手里的破碗交出来，饶你不死。就凭你们？不识抬举，兄弟们，上！古镇。怎么可能？一群鼠辈，这可是老祖赐下的神器，就这样的攻击远远不够。哈哈哈哈！这是我们特意准备的困灵网，专门克制你这碗的。可恶！小丫头，现在知道怕了吧？乖乖把破碗交出来。一把破柴刀，你是想砍柴吗？逃！快逃！这丫头还有第二件地契，我们快去求救！老祖赐的宝物，岂是你们能觊觎的？我倒要看看你们还有什么把戏。有意思，阵法。苏清月，有地兵又怎么样？哼，还不是乖乖踏进了我们的炎龙困杀阵。这座阵法可是专门为你布下的，你那破碗在阵中根本发挥不了作用。识相的就把地兵通通交出来，我们饶你一条小命。可恶！上官宗主，实在对不住啊！令门弟子虽然勇猛，但终究还是太年轻了。地兵再厉害，使用者实力不够，照样是个摆设。是啊，上官宗主，一件地兵就想称霸大比，想的未免太简单了。清玄宗到底还是底蕴不足，可惜了。你们高兴得太早了。什么意思？继续看。还不交出地兵？等火焰烧穿你的护体灵力，你连骨头渣都不剩。谁告诉你们，我只有2件地兵？什么？第三件地契，不可能！老祖赐的缚龙锁，连真龙都能降服，何况你们一群蝼蚁！3件，清玄宗怎么可能有3件地兵？一个碗，一把刀，一条绳子，全是地兵。这清玄宗的底蕴未免太恐怖了。那位老祖随手赐下3件地兵给一个普通弟子，这到底是什么样的存在？只不过是老祖所赐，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东西。秘境试炼结束，根据各宗门弟子的表现，最终排名为：第1名清玄宗，第2名华严宗，第3名天剑宗。我们赢了，我们是第1！多亏了老祖赐的宝物。太好了，快把这个消息告诉老祖。那是长生门圣女，她怎么跪在老祖门前？我说姑娘，
你这是干嘛？快起来吧！前辈，晚辈诚心求学，还请前辈收我为徒。圣女要拜老祖为师，这是什么情况？你们可算回来了。拜见老祖。老祖，我们回来了。清玄宗在大比中夺得第一。老祖，我们赢了。不错不错，辛苦你们了。长生门圣女怎么还在这儿？她不会真要拜师吧？老祖，这位圣女，她说要拜我为师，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长生门圣女要拜老祖为师，老祖的名声已经传到长生门了吗？看来老祖的实力已经让长生门都忌惮了。前辈，晚辈之前受前辈指点，修为突破，心境通明，晚辈诚心求学，还请前辈成全。上官，你说怎么办？长生门圣女要拜老祖为师，这是什么情况？老祖居然问我怎么办？老祖，圣女既然诚心求学，不如我代师收徒。这主意好，让上官红收她，而且长得也漂亮，还能给清玄宗撑场面。行，那就这样。前辈，晚辈是想拜您为师，不是。老祖，要不您至少赐他一部功法，或者给个见面礼，这样也算是师徒名分了。算了算了，给他点东西打发走，省得他天天缠着我。行吧，你等着。功法，对了，上次系统送的那本功法还没用过，正好给他。这本功法你拿去练吧，能练到什么程度，就看你自己的造化。多谢前辈赐法。九转玄功，这是上古失传的至高功法，传说修炼到极致，可以肉身成圣，超脱轮回。前辈竟然随手就赐给我了，前辈大恩，晚辈没齿难忘，晚辈定不负前辈期望。宗主，老祖这是？老祖慧眼识人，看出了圣女的潜力，我们清玄宗又多了一位强援。行了行了，你们忙你们的，我去睡个回笼觉。这是前辈的恶趣味吗？等等，不对，这线条中蕴含着天地大道的至简之理，前辈果然是用心良苦。原来如此，九转玄功不仅能肉身成圣，超脱轮回，还能淬炼血脉。前辈赐我此等神功，他知道我被体内妖性折磨，所以想助我摆脱妖性。前辈，您的大恩大德，梦瑶万死难报。这就是九转玄功的力量。咦，梦瑶的血脉气息怎么有些不对？什么？她的血脉怎么正在断绝？老祖有何吩咐？云梦瑶修炼了某种功法，正在斩断妖族血脉。你立刻去蜀州把她带回来，若不从，就地格杀。是。记住，此事要低调行事。我们妖族的大计还未完成，不能打草惊蛇。属下明白。云梦瑶，你若敢背叛妖族，就别怪我心狠手辣。来者何人？报上名来。九尾狐族长老云良，前来拜访贵宗圣女云梦瑶，还请通报一声。这，请稍等，我这就去禀报宗主。就是这个破落宗门，敢坏我妖族大事。云梦瑶是我清玄宗的客人，你们凭什么带她走？凭什么？就凭她体内流淌着我九尾狐族的血脉。我说九尾狐长老怎么会想着来我们宗门？原来如此。不过圣女放心，有老祖在这儿，妖族掀不起什么风来。祖师？哈哈哈哈！一个人族老头也敢称祖师？我倒要看看他有什么本事。这是什么威压？好强！区一个妖族也敢羞辱祖师，找死！这股威压至少是武圣级别，难道清玄宗真有绝世强者坐镇？现在你还敢带走云梦瑶吗？你们给我等着！九尾狐族不会善罢甘休的，我该怎么办？别担心，有老祖在，谁也动不了你。前辈，您又救了我一次，这份恩情我定当涌泉相报。奇怪，刚才怎么感觉有点吵？你这鸡最近怎么老爱站在墙上？是不是想飞出去？算了，不管它了，反正也飞不出去。老祖，那清玄宗真有绝世强者坐镇，
至少5圣级别，属下根本无法反抗。废物，我亲自去。老祖要亲自出手。通知白沧海，让他暂缓行动。我要先解决清玄宗的问题。是。暂缓行动。云天行这老东西，居然要亲自对付清玄宗。宗主，属下曾见过那位清玄宗老祖，他深不可测。云天行老祖若是贸然出手，恐怕……既然云天行要去送死，那就让他去。正好，等他死了，妖族在蜀州的势力就全归我掌控了。宗主太自负了，那位清玄宗老祖绝不是云天行能对付的。就是这里了。清玄宗的祖师，我倒要看看你有多强。今天天气不错，是个钓鱼的好天气。李轩，交出云梦瑶，否则今日我踏平你清玄宗！惊喜！有大妖攻踪，主殿被轰穿了。好恐怖的妖力，比上次那个李靖强了何止100倍！放肆，敢在我清玄宗撒野！武圣，这是武圣巅峰的妖气！蝼蚁不自量力！林轩呢？让他滚出来！武圣级别的强者来了，我们完了！武圣巅峰，我就算拼尽全力也挡不住他一招。老祖，救命啊！这杂毛狐狸竟然把公鸡打到主人院子附近了，找死！乌鸦消失了，是老祖那边。这是真皇的气息，不可能！真皇早已绝迹万年。不要！耶，这狐狸哪儿来的？算了，狐狸肉骚味太重，不好吃。你这鸡最近怎么回事？老是吓唬别人家的宠物。算了，扔出去吧，别在我院子里碍事。这是什么怪物？那是九尾白狐，那是云天行老祖，真的是云天行老祖，他怎么会变成这样？老祖出手了，老祖随手一扔，就将武圣巅峰的九尾狐族老祖打成重伤。老祖的实力究竟有多强？全身骨骼尽碎，腰弹破裂，他废了！自作自受，敢来我清玄宗撒野，这就是下场。老祖，瑶瑶我只想做人，不想做妖，您这又是何苦？怎么处理他？送回妖族圣地吧，就说他自己不小心摔的。也好，正好让妖族知道我们清玄宗不是好惹的。宗主，云天行老祖他全身骨骼尽碎，腰丹破裂，他废了。清玄宗那边说是老祖自己不小心摔的。哼，真是废物，连清玄宗都搞不定。宗主，那我们……宗主，这是噬心谷，服下之人沦为傀儡。那清玄宗呢？要不要邀请？宗主，属下听闻云天行被废的消息，特来请示。宗主好算计，这清玄是大比第一，独不请，此地无银300两。但那种级别的高人，恐怕……请帖作词要恭敬，就算清玄宗来人，也只会是上官红那丫头，一个刚突破5皇的黄毛丫头，噬心谷绰绰有余。宗主英明，记住，这一次绝不允许再出差错。
我要让整个人族的蜀州成为妖族的领地。上官宗主，这是我长生门宗主亲笔所写的请帖，宗门大比圆满结束，特设庆功宴，邀请蜀州各大宗门宗主共襄盛举，还专门请了老祖。那是自然，林老祖乃蜀州第一高人，庆功宴若没有老祖坐镇，岂不是失了规格？知道了，你先回去吧，我会禀报老祖定夺。宗主，长生门突然设宴，会不会有诈？不管有没有诈，请帖送到了，我们先去禀报老祖，再做决定。老祖，长生门送来请帖，说是宗门大比结束，设了庆功宴，邀请各大宗门宗主赴宴，还特意邀请了您。你们去吧，我就不去了。这种应酬太麻烦，还是在家清静。老祖既然不去，那弟子也不去了。你也不去？与其去那种场合虚与委实，还不如留在老祖身边多听听教诲。那些宗门联盟的事，对弟子来说远不如老祖的一句话来的重要。宗主说的对，老祖的指点才是真正的机缘。那什么庆功宴，不去也罢。这行吧，你们愿意留下就留下吧。各宗门宗主已经到齐，只是清玄宗那边回信说上官红不来了。为什么？回信只说宗主要留在宗门陪老祖修行，不便赴宴。看来那位老祖果然不屑参加这种场合，连上官红都懒得派了。正好，省得我还要顾及那老怪。今日蜀州宗门相聚于此，本座先敬在座各位一杯，祝我蜀州宗门同心同德，道统千秋不灭。白宗主盛情款待，咱们不醉不归。哈哈哈哈！好酒好酒，干了！喝吧，喝下去，你们就都是我的棋子了。哈哈哈哈哈！这酒劲儿好大。不对，我的识海怎么？恭喜诸位，从今天起，你们都是我妖族的人了。白沧海，你在酒里下毒，这是要对蜀州宗门开战？动手？不，诸位误会了，我是在帮你们。噬心蛊已经融入了你们的识海，从现在开始，你们的生死都在我的掌控之中。白沧海，你卑鄙无耻！你以为凭借一只蛊虫就能让我屈服吗？还有谁不服？再有不服的，直接让蛊虫吞噬识海，变成白痴。可恶，可恶啊！诸位，庆功宴的酒可还满意？白沧海，你用妖蛊暗算我们，算什么英雄好汉？英雄好汉，只要能让蜀州臣服于我妖族，手段算得了什么？你这样，不怕清玄宗的老祖找你麻烦？清玄宗大比3件地兵出世，底蕴深厚，不会放过你的。清玄宗，还真忘了一个清玄宗。你以为你们都落在我手上了，清玄宗跑得掉吗？现在，我要你们集结你们各宗的所有精锐，联合围攻清玄宗，务必将那个叫林轩的老祖给我活捉带回。你把我们当炮灰？你们还有别的选择？很好，看来诸位都很识时务。放心，也不是白让你们打前阵。我这儿有7转玄丹，能够让你们修为更上一层楼。宗主，蜀州宗门除清玄宗之外，尽数归我所用。清玄宗，你们不来倒是躲过一劫，但我要看看接下来你们还怎么躲。而且现在4个打1个，优势在我。你这样。我不是在跟你们商量，违令者万古噬心而死。是遵命。白特使，你说那清玄宗老祖要是看到4个宗门联军压境，会如何？我觉得还是从长计议比较好。玉京啊，谨慎是好事，但是太谨慎就显得你懦弱了。你好好看着，我是如何让那清玄宗覆灭的。那是滴血，快敲警钟！这怎么可能？全蜀州的宗门竟然倾巢出动了，来的全是宗主和精英。宗主，4个宗门的宗主亲自带队，足有数百人，已经兵临山门了。4个宗门，我们一共才几10个人，这怎么打？慌什么？梦瑶，你速度最快，立刻去后山通报老祖。交给我。
就算敌人再多又如何？我们清玄宗可是有老祖坐镇的，有老祖在，天塌下来也能顶住。清玄宗弟子听令，今日谁敢犯我清玄宗，杀无赦！多浇点水，今晚炒个青菜吃，这日子舒坦。前辈大事不好了！4个宗门联手攻打清玄宗，4位武皇宗主已经杀到后山附近了。 4个宗门，4位武皇，我才99级啊！我连新手村都没出啊！完蛋了，完蛋了，完蛋了！不行，不能慌，慌了的话更快完蛋。哦，知道了。不愧是前辈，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4位武皇在他眼里，恐怕连地上的蝼蚁都不如。前面就是那个叫林轩的住处了，大家一起上，直接将他斩杀。大家还是小心为妙。怕什么？我们吃了白宗主给的丹药，实力大增，怕了他一个小小的祖师。 怕什么？我们吃了白宗主给的丹药，实力大升。你们在后面等着，我先进去探探路。老许，你怎么了？搞什么鬼？这是什么？你们两个怎么了？搞什么名堂？这是什么地方？白沧海那个王八蛋，他让我们来抓的，到底是个什么样的禁忌存在啊？4个连武宗都没圆满的蝼蚁，也敢来打扰主人午休？真慌！清玄宗里怎么养着活的真凤啊？我们错了，前辈饶命！我乃蜀州第一剑修，就算是真皇，也休想让我引颈受辱，千级万剑诀！ 我的万剑诀，连他一根羽毛都没碰到。就是你们想杀我的主人，前辈，我们有意思，噬心蛊，难怪来这儿送死。吵吵嚷嚷的做什么？还让不让人睡午觉了？没了。 噬心蛊的气息彻底消失了，我自由了！祖师大恩大德如同再造，我华严宗愿世代为您做牛做马。祖师神威盖世，仅仅是一声轻喝，便震碎了武帝都束手无策的噬心蛊。我等狗眼看人低，求祖师恕罪。啊！我干啥了？我不就嫌外面太吵，吼了一嗓声吗？他们怎么突然吐血，然后就开始疯狂磕头了？4位武皇联手突袭，绝不能让他们惊扰了老祖的清修。今日就算拼得粉身碎骨，我也要扒下他们一层皮，誓死保护老祖！啊！哦，你来了，正好到饭点了，一起吃。上官宗主之前多有得罪，我等被白沧海用蛊虫控制，身不由己，还望海涵。以后清玄宗就是我们蜀州的老大，您让我们往东，我们绝不往西。老祖连手都没动，4位武皇就已经服服帖帖了。老祖英明，条件简陋，随便对付2口，别嫌弃啊。这鱼身上的空间法则，难道是传说中以星界为食的虚鲲？那青菜夜生道纹，药化真龙，这特妈是9阶圣药9曲龙仙草，竟然拿来当炒青菜！这种级别的神物，我以前连闻都没闻过。原来其他宗主也这么没见过世面。愣着干嘛？吃啊！菜凉了就不好吃了。好，太好了！困扰我30年的暗伤，加上噬心蛊残留的余毒，竟然被这一口鱼汤彻底洗涤干净了。太好吃了！我感觉我的剑意在蜕变。圣药啊！这是我这辈子吃过最奢侈的一顿饭，老祖大恩，我火云宗就算粉身碎骨也报答不完啊！这4个家伙是多久没吃过饱饭了？连菜汤都舔干净了，我还打算留着晚上拌饭吃呢。蜀州东主现在都混得这么惨了吗？老祖，您不计前嫌，
不仅帮我们解除蛊毒，还赐予我们如此无上造化之业。这份胸襟，我等万死难报。我等愿奉清玄宗为尊，老祖若有差遣，我等赴汤蹈火，在所不辞。行了行了，吃饱了就回去吧，以后别带人来我这院子门口瞎转悠就行。老祖，我等今日虽得救，但整个蜀州却已到了生死存亡的边缘。啥？又怎么了？我刚吃饱饭，不想听鬼故事。白沧海那狗贼根本不是人族，他是妖族安插在蜀州的暗子。他用噬心蛊暗算了蜀州宗门的大部分宗主，如今妖族势力已经像毒瘤一样渗透到了蜀州的方方面面，只等他一声令下，蜀州便会沦为妖族的血食场。老祖，蜀州大劫已至，我等虽有心杀贼，但面对蓄谋已久的妖族，实在无力回天，恳请老祖出山拯救蜀州苍生。我靠！妖族入侵，这种灭世级别的主线剧情，怎么落到我这个99级的菜鸡头上了？丁触发史诗级连环任务“蜀护之冠名”，任务奖励寿命加120天。120天，整整4个月的命了，大不了拼了。老祖，外边已经生灵涂炭，我们清玄宗又怎么能坐视旁观？既然苍生有难，我这把老骨头便再出来活动活动吧。有老祖出山，定能扭转乾坤，蜀州有救了！我等誓死追随老祖。扭转乾坤？你们这帮人的眼睛真的没问题吗？真把我当绝世大能了？老祖，4位宗主虽然战意高昂，但他们原本的本命法宝在之前的战斗和逃亡中多有损毁。妖族势大，您看我那堆用来种田除草的破铜烂铁，你们也要？既然要干活，手里没个趁手的家伙怎么行？小院那屋子里有些破铜烂铁，你们自己去挑几件顺手的吧。多谢老祖赐宝。这全都是地兵，老祖竟然把地兵当农价堆在这里，还以为老祖的地兵已经全部赏赐出去了，没想到老祖底蕴如此深厚。别废话了，快选武器！那是蕴含极致空间法则的兵刃，好霸道的刀意！有了这把菜刀，就算是武尊，我也敢斩。这锄头竟是用混沌精铁打造的！老祖赐兵之恩，我等定将妖族杀个片甲不留！完了完了，堂堂4个宗主被我打扮成农民去打仗了，这要是传出去，我清玄宗的脸往哪儿搁啊？宗主，你这一招借刀杀人太高明了，大事已成啊！但我总感觉哪里不对劲。宗主不好了，我们派去围剿清玄宗的4位宗主反水了，他们修为太高，我们打不过呀！好一个清玄宗！林轩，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坏我好事，真以为我白苍还怕了你吗？宗主，我都说了，林轩实力深不可测，我们万万不可与林轩为敌呀！你在教我做事，明着打不下他，那就玩阴的。传我号令，立刻启动7天计划。宗主英明，这7天计划一旦启动，蜀州人族必将生不如死。把我们妖族特制的化灵散和腐蛊毒全部投入蜀州各条主要水脉和大型粮仓之中。我要让这群自诩清高的修仙者在不知不觉中吸入妖毒，我要看着他们的修为一点点倒退，看着他们的肉身溃烂。届时我们再大军压境，蜀州便是我妖族的囊中之物。宗主此计足以兵不血刃拿下蜀州，那林轩就算有通天彻地之能，也救不了一州之地的凡人和修士。既然明着打不下他，那就玩阴的。传我号令，立刻启动7天计划。宗主英明，这7天计划一旦启动，蜀州人族必将生不如死。我的灵力怎么在溃散？林轩，我倒要看看这场席卷全州的瘟疫，你拿什么来解？没用，这妖毒极为诡异，不仅腐蚀肉身，连灵力都能化去。白沧海那畜生竟然在整个蜀州的水脉里投了化灵散和腐蛊毒，这毒传播极快，再这样下去，不出3日，蜀州人族必将死绝！快去清玄宗，只有老祖能救蜀州。老祖救命啊！妖族在蜀州水脉投下奇毒，数万修士和百姓修为倒退，肉身溃烂，蜀州已是生灵涂炭。我靠，生灵涂炭，生化危机啊！这是，我才99级，连个净化技能都没点，你们找我解毒？这点小事也值得你们如此大惊小怪？小事？老祖，那可是连武皇都束手无策的妖毒奇毒啊！
悟道茶是传说中能洗涤天地万邪、肉白骨活死人的绝品悟道茶。老祖端杯茶是在暗示我们啊，妖毒虽烈，但在老祖的悟道茶面前，都是微尘草芥。老祖深谋远虑，早已备下解毒之法，恳请老祖赐茶。啊，我就喝口茶压压惊，你们又懂了什么？想要茶叶是吧？算了，拿去拿去。多谢老祖。多谢仙师救命之恩！你们真正要谢的是我们盟主林轩。谢盟主解毒！盟主万岁！万岁！万岁！盟主万岁！已经解毒了吗？林轩，你不会以为我就这点手段吧？进来吧。投毒失败又如何？我们妖族暗谍早已渗入蜀州各处，只要从内部瓦解阵法，蜀州一样得死。老祖，投毒只是妖族的第一步，真正的麻烦是妖族的间谍，他们伪装成人族，混在各大城池中，暗中刺探情报，破坏防御阵法，制造连环恐慌。这群畜生精通伪装秘法，除非他们主动暴露妖气，否则根本查不出来。我们在明，他们在暗，防不胜防啊！间谍战，这怎么搞？难道要挨家挨户去查身份证？你们看这水面像什么？像一面镜子。我想起来了，上次去老祖库房挑选兵器时，角落里分明倒扣着一面落满灰尘的古镜，那是地兵级别的照妖神镜。老祖的意思是让我们以照妖神镜为核心阵眼，覆盖蜀州全境，让所有伪装的妖族无所遁形。不止如此，照妖神镜一旦照出妖族原形，我们可以配合老祖赐下的那些火系、雷系地兵作为辅助阵眼，直接在城内将他们定点焚杀。老祖智计无双，随口一语便点破了破局之法。我就看着水面发了个呆，说了一句像镜子，你们连组合阵法都自己脑补出来了。去办吧，既然想到了，就动作快点。错了，就是这面镜子。等等，光照出原形还不够，照出来了，他们狗急跳墙怎么办？我们还得有手段直接碾灭，把老祖赐的地兵作为辅助阵眼，配合照妖镜，一举将发现的妖族剿灭。那还等什么？开始布阵！奉盟主法旨，起大阵，荡平群妖。只要引爆这颗妖精，这半座城的人族都要死。不好，这是什么力量？不行，我不能暴露。既然暴露了，那你们就都给我陪葬！这是什么？早料到你们要鱼死网破了！三昧真火，喷血！盟主神威，天佑蜀州！哟，今天的烟花放的挺有层次感啊，五颜六色的，看起来挺热闹的嘛。启禀盟主，阵法已初见成效，各宗主大发神威，接连揪出数十名妖族间谍。妈呀，这些妖族也太阴险太歹毒了吧！幸好这烂摊子不是我一个人在扛，不然我这99级的菜鸡喝口水都得死。还不错，继续保持。老祖竟然只说了还不错，这说明排查力度远远没有达到老祖的预期，水面下的阴影肯定还有更多，我们必须更努力，绝不能让老祖失望。是，弟子定当加倍搜查，挖地3尺也要把妖族余孽清干净。这丫头怎么又打鸡血？
任务进度更新，蜀州间谍清除率已达72%，阶段性奖励已发放，寿命延长30天，当前剩余寿命197天。虽然这几天当盟主装逼装的心惊肉跳，但好歹又苟了1个月，这买卖不亏，不亏啊！不知道白沧海那边会有什么反应？好得很！头毒被净化，暗谍被全加，我堂堂长生门竟然被一个清玄宗逼到了这步田地。宗主，那林轩手段通天，不仅能解妖毒，更手握照妖神境这种地兵，我们还是先向妖族总道求援，从长计议吧。从长计议，等下去只会让他越来越强。今夜我就要清玄宗满门死绝。宗主，那是白帝老祖留下的本命血符。我去见一趟老祖。属下白沧海拜见白帝大人。你来做什么？大人，蜀州的渗透计划被一个叫林轩的人族彻底摧毁，属下的谍报网络全线崩溃。此人深不可测，属下以目前的实力无法与之抗衡。一个蜀州的人族修士，就让你如此狼狈？大人有所不知，还有不明数量的地兵，属下若不突破，根本无力与其一战。破戒丹服下之后，可助你突破这半步武帝。多谢大人。去吧，若你还是失败，就别回来了。半步武帝，这就是半步武帝的力量。林轩，这一次我要让你跪着死！蜀州的一个人族，竟然能让白沧海如此忌惮，倒是有些意思。宗主，您突破了。白定大人赐我破镜丹，如今的我就是蜀州当之无愧的最强者。传我令，集结长生门所有妖卫，加上这8位宗主的宗门精锐，随我一同前往清玄宗。我倒要看看那个被你们传得神乎其神的林轩，能不能接得住我这半步武帝的一掌。这可是个技术活，种菜啊要讲究疏密有致，间距不能太窄，不然抢营养。浇水要均匀，不能心浮气躁，得让水慢慢渗下去。老祖表面上是在教我们种菜，实则是在传授无上的天道之理，疏密有致。这暗含的是上古沙阵的阵眼分布精髓，浇水均匀，对应的分明是体内灵力大循环的调配法则。天哪，老祖的每一句话都是直指大道的真言啊！禀报老祖，长生门方向一股极为恐怖的妖气正以极快的速度向我清神宗逼近，恐怕是白沧海要亲自出手了。前辈，以我对白沧海的了解，他生性多疑，绝不会轻易亲自动手，除非他突破了那层桎梏，达到了半步武帝之境。白沧海亲自杀过来了，他要真是半步武帝，这回是跑不掉了。该来的总会来。老祖果然早已算到了一切，面对半步武帝的滔天凶威，他老人家竟然连眼皮都没有眨一下。愿随老祖，愿随老主，共御强敌。至少被破了，凶手入侵了！林轩，给我滚出来受死！白沧海，你是孽障！蝼蚁一般的小辈，滚一边去！想动老祖，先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蝼蚁，宗主小心！区一只杂毛妖修，不仅吵了主人午睡，还敢扬言连鸡都不留，找死！这软毛鸡又应激了。柳树，说什么风凉话？还不赶紧出手！真要等主人生气吗？也是，走吧。真皇，五爪金龙，妖尊护体，万法不侵。就这，区一只真凤也想拦我？半步武帝的力量，岂是你一头畜生能抗衡的？我的妖力被锁死了！
怪物！清玄宗里全是怪物！连老祖的面都没见到，半步武帝就被秒杀了。就这？半步武帝的灭世一击，在老祖眼里居然不值一提。老祖这是在责怪白沧海不够资格让他出手，只配让宠物打发，太霸气了！李轩，你得意什么？你以为击败我就赢了吗？难道他还有什么底牌？妖族大业绝不会败，老祖请降临人间！这便是化神期的神通吗？这是武帝巅峰的法相虚影。完了，我们全完了！武帝巅峰，那可是这世界的天花板啊！我才99级，我他妈的就是个连新手村都没出的废柴啊！这大巴掌拍下来，我连灰都升不上啊！妈的，横竖是个死，死也得死得有尊严点，大不了拿着破扇子挡一下试试。难道我真的是大佬？不对，自己就这么点寿命，谁家大佬只能活这么长啊？唉，散了吧，一只乱飞的苍蝇而已，不用大惊小怪。武帝巅峰的法相虚影被老祖随手一扇子就扇灭了，而且还说只是一只苍蝇。我等凡人根本无法仰望老祖的境界，老祖的修为绝对已经超越了武帝，达到了那传说中的无上神境。别拜了行不行？我真的才99级啊！李轩，启禀白帝大人，白沧海大人进攻清玄宗失败，被3头疑似远古神兽的怪物镇压，目前已被囚禁在清玄宗地牢。白沧海虽是个没用的废物，但他体内孕育着我妖族的圣血种子，此物绝不能落在人族手中。1000年前我曾路过蜀州，那清玄宗不过是个不入流的蝼蚁门派，如今竟能凭空冒出镇压半步武帝的神兽。拜见白帝大人。4大妖将听令，随出山，目标清玄宗。这一次，本帝要亲眼看看那个把白沧海踩在脚下的所谓绝世高人，究竟是个什么东西。白沧海虽被擒，但妖族随时会反扑。我提议，蜀州所有宗门立刻扩军备战，全民皆兵。糊涂，兵贵精不贵多，应当集中所有资源修建护城防御大阵，将灵石全部囤积起来，打造极道剑阵。防个屁！直接杀入妖族地界，以攻代守。3位宗主的气势在大殿中碰撞，吵死了！我才刚当上这破盟主，你们就不能让我安生2天吗？一开口就是打打杀杀，扩军备战，真打起来，我这个99级的空壳盟主第一个死好吗？盟主，现在白沧海已经伏诛，请问蜀州后续该怎么发展？是啊，白沧海背后还有武帝巅峰强者，如果不尽快提升实力，蜀州恐怕危险了。大惊小怪，该来的总会来。老祖这是什么意思？难不成白帝很快就会来了吗？老祖您真是料事如神。边境暗哨传来急报，妖族方向有极其庞大的大规模兵力调动迹象。那个叫林轩的人族不仅擒了白沧海，还让蜀州短时间内实力暴涨。4大妖将，你们觉得他真的有那么神吗？大人，管他什么神兽阵法，俺老牛一斧头劈碎他的山头。我们这次的目标只有一个，清玄宗林轩。我要试探出他的真实底颜。如果他不过是个靠几头神兽撑场面的花褂子，那就直接踏平蜀州，将所有人族化为血食。白帝大人，杀鸡焉用牛刀，属下愿做先锋，去探探那清玄宗的虚实。以属下的速度，放眼整个玄天大陆，无人能留得住我。好，去吧，让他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绝望。蜀州，你们的好日子到头了。提起，有大妖启宗！敢在清玄宗撒野！吾皇后期太慢了，简直就像蜗牛在爬。不好，是残影！宗主，吞天噬地，给我杀！地灵，哼！
威力不错，但只要我不进入你的洗礼范围，又能奈我何？哎呦，谁呀？大中午的拆房子啊！给老子滚下来！什么东西？不，这股力量，我的妖力被抽空了！哎呀，我的鱼竿没坏吧？这鱼竿造起来也挺麻烦的。我的妖力，这到底是什么鬼东西？给我拔出来！宗主，那不是老祖在后山钓鱼的竹竿吗？一竿子从9天上把以速度见长的大妖给硬生生掉了下来。老祖的境界，简直已经化腐朽为神奇。哎呦，我的鱼竿跑哪儿去了？那可是系统送的紫竹竿，这要是坏了，我上哪儿再弄一条去？还想跑？说，白帝在哪儿？你们以为抓了我就能赢吗？白帝大人已经率领数十万精妖族精锐大军御驾亲征，不日便将踏平蜀州。你们这些人族蝼蚁，就等着变成血食吧！地巅峰还带着数十万大军，我这条老命怕是彻底保不住了。系统，你大爷的，快给我出来护驾！终极史诗任务：决战蜀州。任务内容：击退妖族大军，守护蜀州生灵不灭。任务奖励：寿命加180天，神秘宝箱成衣。180天，半年寿命，这半年的命拼了！反正有戏粉都赌，大不了硬着头皮继续装。情况大家也都知道了，说说各地的防务吧。盟主，我华严宗已在东线要塞集结3万弟子，依托地形布下烈火大阵，但面对妖族大军，恐难久守。我天剑宗镇守北线，但剑修筑功法，防守非我们所长。我宗驻守的南线一马平川，无险可守。若妖族铁骑冲锋，怕是一触即溃。盟主，我们接下来该如何是好啊？各守各的位置，把自己的事情做好，其余的交给天意。我懂了，敌军势大，我们若自乱阵脚，频繁调动，反倒会露出破绽。老祖的意思是以不变应万变，稳住阵脚，不可妄动。交给天意，哼，老祖便是这蜀州的天意。只要我们守住阵地，关键时刻，老祖必定会降下雷霆手段，扭转乾坤。盟主，晚辈对妖族妖将的作战习惯了如指掌，请盟主准许晚辈全权负责，针对妖将的战术部署。准。上官红，你来统领蜀州所有战斗力量，全盘调。弟子万死不辞。行了，散会。我去后山准备准备。快，赶紧回库房翻翻，看看系统还给了什么能保命的破烂。实在不行，挖个地道先躲躲。老祖把所有的荣誉和指挥权都让给了我们这些弟子，自己却默默退居后方，替我们扛下最沉重的担子。这份胸怀不愧是无上强者，我们绝不能让老祖失望。青牛、蛇、猿，你们3个各率1万精锐，给我攻打蜀州3座要塞。我要先看看这所谓的蜀州联盟骨头有多硬。老大，你放心，俺老牛一定是第一个破城的。就你这脑子，不让大人烦恼就谢天谢地了。老鹰速度那么快，都折损在清玄宗手上，你俩最好都小心点。人族蝼蚁，给我退！畜生，真当我华严宗是你捏的？3味真火，炎龙本天。尝尝本将的洗骨毒浴吧，化作一滩脓水吧。老祖赐我新生，今日有进无退，剑出斩妖。弱，太弱了！人族全都是虫子，顶不住了。难道我烈风城今日注定要城破人亡吗？盟主、宗主，华严城、天剑城战况焦灼，但烈风城城墙已破，烈风宗主重伤垂死，元妖将即将屠城。老祖，烈风城危在旦夕，蜀州需要您。警告！警告！烈风城即将沦陷。任务1：决战蜀州进度濒临失败，请立即前往支援。失败！我操！我这任务都快完成了。去死一条！去了要是打不过也是死。拼了！搏一搏，单车变摩托。就你了，好歹是个长兵器，能拉开点距离。我跟你们拼了！虫子！毁灭吧，人族！我的妈呀，这体型，奥特曼来了也打不过呀！我这点微末道行，靠近就是死。系统保佑，这破枪虽然生锈了，但好歹是系统出品，希望能起点作用。走你！什么东西？
过来呀！是老祖，是老祖降下神兵了！天应我蜀州啊！青牛妖将防御极高，但移动迟缓，引诱他进入天火绝杀阵。你，老祖那顿饭让我跨过了阻碍我100年的关卡，你输的不冤。我的天，系统给的武器果然是变态级的，幸好我机智没有冲上去近战。那把枪，宗主，这把枪怎么这么眼熟？这不就是老祖在后山院子里用来搭绳子晾衣服的那根生锈铁棍吗？上官宗主，你说什么？这等一击秒杀妖族大将的绝世凶兵，老祖平时居然用来晾衣服？我懂了，老祖是将杀伐之道融入了日常起居之中。武器生锈，是因为老祖的境界已经不需要靠锋芒来杀敌了。重剑无锋，大巧不工。老祖随手掷出的一根晾衣杆，便能跨越空间钉死大妖。老祖足不出户，却于万里之外一枪定乾坤。我蜀州有老祖，万事不倒。我蜀州有老祖，万事不倒。禀白帝大人，元妖将大人他被一杆凭空飞来的生锈长枪直接钉死在了烈风城的山壁上，大军溃败了。3路师团全部打败，弟子用地兵等武器，宗主临阵突破，连一根生锈铁棍都能隔空钉死我的大将。这种底蕴，这种法宝密度，绝对不是一个蜀州小宗门能拥有的。那个凌轩绝不仅仅是个隐士高手那么简单，他背后恐怕隐藏着整个玄天大陆的惊天大秘。白帝大人，那我们现在传令3军不再分兵，集结我妖族全部兵力，随本地直捣黄龙。本地要亲自去清玄宗会一会这个叫林轩的人族。果然，我还是太弱了。这外面的世界太可怕了，随便扔个标枪都能透支。等那个白帝来了，我拿头挡。启禀老祖，3路军队已全部被击退，多亏了老祖您的神兵天降，烈风城保住了。小事一桩。但探子回报，妖族大军虽然受挫，那5帝巅峰的白帝本人却至今没有出手的迹象，弟子担心。最难的还在后面。老祖这句话分明是早已算到了白帝的动向。老祖刚才一击钉死妖将，其实也是在对白帝下战书，白帝必定会被激怒，集结全部兵力来犯。老祖明鉴，弟子这就去集结蜀州全部力量，在清玄宗布下天罗地网，迎接决战。我说的最难的在后面，是说我不知道该怎么应付。你别急着去布天罗地网啊，你先扶我起来吃口饭行不行？清玄宗林轩，本地亲临，还不滚出来受死！这就是真正的5帝巅峰吗？连直视他的资格都没有。5帝巅峰，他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啊？直接满级大号屠新手村，这威压比那个白沧海强了不知道几百倍。完蛋了，我今天真要交代在这里了。来得好！今日本地便屠神正道，白帝杀神诀，最兴。什么上古神兽，也不过如此。神兽又如何？在绝对的境界压制面前，也得给本地盘着。林轩，你的底牌用尽了。这人是个怪物啊，连我养了10年的外挂神兽都打不过他。没办法，本来只是为了防野猪偷菜剑的阵法，只能死马当活马医。还好我这10年来一天都没有摆烂，每天都在加固阵法，只能死马当活马医。还好我这10年来一天都没有摆烂，每天都在加固阵法。这是什么阵法？不可能，区区人族怎么可能布下此等超脱凡尘的仙阵？妈呀，吓死我了！还好这阵法威力够大，10年的农活没白干。你到底是谁？一个人族，绝不可能布下这种级别的大阵。你把天地作为阵盘，隐忍万年，你到底在图谋什么？这人叽里咕噜说啥呢？吵得我晚上吃啥都忘记了。我懂了，菜地为阵眼，
水渠为镇脉。老祖这10年根本就不是在种田，他是在以这方天地为棋盘，以山川草木为棋子，整整布了10年的局。我全懂了，老祖之前让我们去种田，根本就不是什么休养生息，他是在教我们如何体悟这阵法真谛啊！老祖从10年前就开始算计这位武帝巅峰了，他老人家一直隐忍不发，就是在后山一点一滴的编织这张足以镇压诸天天道的天罗地网，这等算无一策，将天下苍生甚至武帝都算计在内的手段。老祖，您究竟是何等伟岸的存在啊！老祖算无一戒，神威盖世。原来如此，原来我筹谋1000年的大局，在你眼里不过是你的一场消遣，我输得不冤。不是，我刚才就扔了个水壶，踩了个石头，你们到底又脑补出了什么啊？我真的是在老老实实种田啊！不用盯得这么紧吧，我真的连自尽的力气都没有了。老实点儿，主人还要拿你当诱饵，不然早把你炖了。启禀盟主，妖帝伏诛，蜀州大捷，但如今百废待兴，区区一个联盟盟主之位，已经不足以统御全局了。没错，我天剑宗愿永世追随老祖，恳请林老祖登临阶顶，担任整个蜀州之主。恳请老祖担任蜀州之主，我等要求永不冒犯百姓。恳请老祖担任蜀州之主。啥玩意儿？蜀州之主？我一个99级连新手村都没资格出的菜鸡，你们让我当一州之主？这要是传到中州那些真正的绝世大能耳朵里，不得分分钟跑来把我给秒了？你们这群坑货，是嫌我死得不够快吗？丁，触发绝世成就任务，无冕之王。接受众人推举，登临蜀州之主之位，统御人妖2族，守护蜀州万民。任务奖励：寿命加365天，神秘大礼包乘1。1年，整整1年的命。既然是天命所归，这位置我便做了。拜见蜀州之主。上官红，你拿笔头记一下，我做以下几点部署。奉蜀州之主林老祖法旨，即日起颁布蜀州新规：第一，蜀州境内所有修仙不许整天闭关死修，每人每月必须下地种田。修仙的去种田？我等修炼之人，怎能与凡人一般田间劳作？这是老祖传授的以地养天、道法自然的无上修行法门，谁敢不从？老祖大恩，我等必定勤加翻土。第二，妖修以归顺蜀州，人妖同等，但妖修绝不可欺压人族百姓，违令者严惩不贷。谨遵老祖法令。第三，老祖赐下仙种。即日起，由苏清月统一分发各城，所产灵米灵药优先供给百姓。老祖万岁！老祖万岁！你这个呆瓜，像老祖这样的神仙人物，肯定已经和天地同寿。你祝老祖万岁，不是在咒他吗？天剑诀，万剑归宗。去。哈哈哈！老夫的3昧真火用来给灵田加热，简直是绝配。以前打打杀杀的，哪有种地踏实啊？就是，而且这灵田里的灵气好浓，种着，我感觉自己都要突破了。这都是老祖赐下的绝世仙种，大家当家务必小心栽种。哎呦喂，我竟然觉醒灵根了！我能修仙了！俺也是，自从吃了盟主发下来的灵米，俺现在一口气能犁10亩地。大叔大婶，快来尝尝，我种的灵果可甜了，保证你们吃了腿脚利索。这妖族姑娘种的果子确实好吃。自从盟主颁布了新规，这些妖修比以前那些黑心商贩强多了。老天爷呀，我这把老骨头竟然年轻了几岁，这都是盟主的功德啊！盟主大恩，蜀州万世不忘。禀赤焰大人，白帝大人已经失联超过2个月了。他派往蜀州的所有传讯符全部石沉大海，连血脉印记都彻底断了感应。血脉印记断了，白帝好歹是武帝巅峰，整个蜀州谁能让他断了印记？之前白沧海传回的最后一条消息提到，蜀州出了一个叫林轩的人族，深不可测。哼，深不可测。蜀州那种穷乡僻壤，能有什么了不起的人物？白帝多半是在某处秘境闭关突破，懒得回信罢了。不过既然总督有令，我便亲自跑一趟，去白帝的驻地看看，顺便查查那个什么林轩是何方神圣。大人要带多少兵马？不用，我一个人去，快去快回。奇怪，白帝的妖气残留全部消散了，没有战斗的痕迹，没有血腥味，但白帝的气息确实彻底消失了。之前说的那个林轩，看来我得去蜀州走一趟了。化形术成，人族蜀州，我来了。这还是蜀州之前白沧海发回的情报，蜀州还是一片荒芜，宗门林立，互相争斗的穷地方。啊，不对劲，
怎么短短2个月就变成了这副模样？这灵气浓度甚至比我们妖族总桃周围都要浓郁，到底发生了什么？不行，这个林轩绝不是我一个人能对付的。仅仅2个月，不仅把白帝击败，还把一个穷乡僻壤变成了人间圣境，将妖族残木收为己用。这种惊天伟地的手段实在可怕。清玄宗林轩，你得意不了太久，等我回去禀报总舵，集结大军再来的时候，就是你的末日。这群修仙的劳动力就是好用，看看这干活效率，比挖掘机牛逼多了。种田多好啊，打什么仗啊？世界和平才是真理。丁，恭喜宿主，蜀州民生发展度暴涨+15%，蜀州百姓体质大幅改善，灵气浓度提升300%。妙啊！让他们去干农活，我不仅能吃上新鲜无公害蔬菜，还能白嫖寿命。这蜀州之主当的太值了。白沧海没了，白帝也伏诛了，现在不用担惊受怕，这才是神仙生活啊！